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这个新闻我看到大笑了一下，然后我想做，结果找了一下下，发现它是假的。假的没差啦，因为还是用英文写成的，我们还是可以学到一点英文嘛。那新闻本身是，我很快的跟你说一下，有个老师据说被炒鱿鱼，所以这里用了 fire 这个字。fire 就是你犯了错被炒，而不是说你被公司请不请你，抱歉咯，然后之前跟炒鱿鱼的概念希望是没问题的。所以我们这里上来打一下 ，fire 这个字是你犯了错，而 lay off 则是公司请不请你，公司得要支遣你，所以可能会有一个 severance package。这些我们以前都讲过，它是来自 sever 这个字，就是跟你切断，公司为了跟你切断关系，然后给你一点点补偿，可能还包括医疗保险这些的，所以我们叫它 severance package。啊，回来这里，那新闻内容本来说的是一个老师被炒了，是不是真的被炒？因为什么事呢？因为学生认为自己是猫，然后老师不对这个学生用猫的语言讲话，也就是说这个学生喵喵喵，我是老师，我就你喵个小啊，我才不要跟你喵呢，结果这个老师就被炒了。最好是真的啦，所以我查了一下下，果然不是，可是还是蛮可爱的嘛。所以读一下标题给你听， Was teacher fired for not meowing back at student who identifies as cat? 所以这个喵喵喵真的英文也就是声状词 meow， 就是我们讲的猫发出的叫声喵这样子。那狗呢，那我们中文叫汪汪汪，对不对？狗的英文的叫声叫 woof woof， 不打出来了。所以 meowing back at student， 那这学生认为自己是猫，他 identifies as a cat， 所以 identify 就是你自己定义自己是什么身份， identity 是名词， identification 也是名词，就你的身份证。那 identify 就是它的动词。来，我们看下来哈，这边我们狗屁的关掉它，读几个段落。A short TikTok clip in which a woman claiming to be a substitute teacher vents about a school supposedly firing her for failing to respect a student's decision to identify as a cat has gone viral on social media。这个句子真的啊，新闻写的不错哈，很长，这里只有一个句点。那因为我放大的关系，这里横跨了五行，四行多，只有一个动词，就是这里，所以这个东西已经 viral 了。哎，这个 viral 哈 has gone viral， 主词是什么 ？A short TikTok clip， 所以一个很短的抖音的影片已经 gone viral。什么影片呢？用了一个好长的形容词子句插在中间，所以一样，我们常教同学怎么阅读，现在就要教你怎么阅读。So a short TikTok clip， 那在这个 clip 里面，所以这是一个地方副词的一个用到的关系代名词的结构。那后面就要接主词动词喽 ，right？ 所以这主词动词发生在这个 TikTok 的 clip 里面，所以后面的主词就是 a woman claiming to be a substitute teacher， 还没有动词，一个女人她声称她是一个代课老师 ，substitute teacher 这个字还真他妈不好念，所以跟着我写，有的时候我们就叫 sub 而已，像。sub 就替换了，代替，所以代课老师用这个字。所以我们有时候不把整个字念出来，像例如说我们在打篮球，然后换我上场了，然后走上来，三号下去我要上来，大家击个掌，说 I am subbing in for say into the game 这样子。所以那他被 sub 出来，所以我们有时候就只用 sub 这个字而已就是了。但完整的字叫做 substitute，OK。那念快一点 ，substitute， 你看念，有时候我也会 卡一下下，所以如果你有卡的话，不要怪你自己，老师都会 ，substitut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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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eacher，substitute teacher。好 ，anyway， 回来这里 ，claiming to be a substitute teacher vents about， 所以动词终于出现了，就是在这个形容词子句里的动词，这个 vent 就是发牢骚 ，rant 这个字也是发牢骚的意思。其实，那 vent 这个字其实它来自 ventilation， 也就是那个像排气口啊或之类的，叫做 ventilation。OK， 所以它把气排出来的概念，排气出来。不要把它想成放屁的那一种哈。这边在讲的是那一种心情情绪不好的排气。所以它 vents about 一个学校，他工作的学校吧，大概是。那他 supposedly 吵了他 for failing to respect a student's decision。因为他没有去尊重一个学生的决定，来把自己当成猫，所以他 fail 了这一件事情
So firing her for failing to respect a student's decision to identify as a cat. 那这个 video has gone viral on social media. 这个句子写得很好、哦、我都很希望同学看懂了之后能够自己试着写这样的句子出来。你看我把这个结构再稍微跟你说一下。所以他这里这样就简单来说就是一个 video, right? 一个 video clip。动词就是 has gone viral。那这个 video clip 里面含了什么东西呢？所以他这边就用了一个在这个 clip 中间，然后加了一个很长的主词动词， right？ 一个女人她是代课老师，然后她骂了学校，说因为学校吵了她，因为她没有尊重学生，想要当一只猫，这个就全部藏在括号里面。所以这里面就是这个，虽然说这个句子的主词动词其实很简单，但它的内容精华是在它的形容词子句里面。有看懂齁 ？OK， 那你看，那这个句子的结构，如果把它全部删掉，这就是国中英文了。那国中以上的英文，你就要学着怎么样把这个句子的内容用形容词子句来充实它。我都不要说是国中以上，现就你到了我这个程度，我都还在努力的去精进这一件事情，就是怎么活用子句来精进你的句子。好，这个分享一下齁，我自己本身的学习的路程也是这样子。Alright, the video has been viewed and shared thousands of times across TikTok, Twitter, Telegram, Reddit, and other platforms, often accompanied by outrage comments and calls to reform woke public schools. 所以这个 video 已经被看了，被分享了好几千次 ，thousands of times. 那横跨了好几个不同的平台 across. 那这几个平台刚刚念过一次就算了。那通常还被什么东西伴随着 ？So often accompanied by. 所以被什么伴随着？多半用是一个被动的用法，所以被动的用法 accompanied。那它固定的介系词往往就是 by。OK， 被什么呢？被很生气的一些评论。那这些评论就是想要来去呼吁，所以 calls to reform。reform 就是改革，改革这个绝好 woke 这个字哈。好，我们知道绝亲，你应该听过了，好不好？拜托。那这个 woke 就是觉醒的形容，就觉醒。OK， 它就是个形容词，你不要把它只想成是 wake 的过去式，它现在已经很常看成是一个形容词来修饰，说这个人已经觉醒了，好，觉醒了，所以不要再被系统糊弄了。你大概懂意思啊？所以在公共在那个学校里面也充满了很多 woke 的概念，所以有时候老师要是没有尊重我，老师你要多元包容我啊！你看我认为我是一只猫，你要尊重我啊！好，你要是不尊重我，你就是旧时代的余毒，你就是右派的余毒，我们常常会有这样子的理解。那他在那边说就是很 bullshit， right？ 好，所以，然后总之他下面说的就是，好，我们把这故事看一下哈。所以他在点名 ，I get to the third row and I hear this meow。他点名点到第三排，听到有一个喵声。Excuse me, I started looking on the ground。他开始往地上看。Through the fourth row, 看到了第四排去 everything is good, 好像 OK. Go to the fifth row, 到了第五排 everybody's there, good. Then I hear meow, 又听到喵了 I'm like, OK, what's up with that? 怎么了呢 Who's doing it? 谁在喵啊、哦、And this little girl in the very front row says, 就竟然是第一排的一个小女生说 You have to meow back at him. 哦、oh, 所以不是小女生是装猫的那有一个小女生提醒老师在第一排说你要喵回去 You have to meow back at him. He identifies as a cat.Are you kidding me? She asks incredulous. 好，这个 incredulous 这个字我们稍微说一下。Incredulous， 我们知道 incredible 这个字。OK， 那还有一个词叫做 incredulous。我们用一个简单一点的方式来理解 incredible， 就是你看到一个东西，你会觉得 ，Oh wow, that's amazing, that's incredible。你吃这个东西很好吃 ，Wow, this food is incredible。所以 incredible 多半都是。很棒的东西 ，incredible， incredible performance， incredible。那 incredulous 则是 what the fuck， OK， 所以这就是 incredulous。所以中文好像把它翻译成是不可置信的， OK， 好，不可置信的。好，就用这两个理解哈，这个两个反应来去做一点图像上的这个吸收哈。incredible， oh my god， this is so good， this is incredible， what the fuck， this is incredulous。Okay, incredulous. 所以他就 incredulous 的问说 Huh? Are you kidding me? Okay, cool. 然后下面说好然后跟各种的分享啦这边又再说了一次好又再说了一次。
然后不不不，又讲了一大堆啦，这样子。好，可是总之啊，好，下面就是 fact 了 ，all right。So the video's creator does appear to be a high school teacher, according to her past videos, but the story is entirely made up. 所以这个 creator video 的 creator 创造者真的是一个看起来是个高中老师，根据他过去的影片 ，according to her past videos. 但这个故事是完全编出来的 ，ironically as an exercise to create awareness of what kids are going through at school, according to other videos posted several days later by the same account. 所以他后来的一些影片就让人家知道说他事实上那个影片只是想要来创造出一个大家对这件事情的 awareness， 大家都要知道学生生活在一个必须尊重必须这么样的拉高对别人的尊重的一个这种概念，这样 OK。 好，所以好，那总之他们确定是假的了，就是好了，那就这样呗。好 OK， not true。 好，所以如果你觉得这新闻很扯，那你或许可以放心一下，you can be at peace， 因为这不是真的新闻。我们来要不要复习一下？好像时间应该还够，来吧，很快看一下今天看了些什么字。Fire 是你做错事被公司炒了，如果你没做什么事，没做错什么事，公司只是请不起你了，因为可能经营的这个没赚太多钱 ，so your boss has to lay you off。So you got laid off. 所以这常用成被动的说法。所以要是我被人家支遣了，是吧 ？I was laid off last year. 我就可以说去年我被支遣了 ，laid off. Severance 可能就是给你的一个哈，这个叫做什么来着？遣散费 ，severance. OK, severance. All right. 喵就是猫叫声，喵喵喵。刚刚讲的狗是 wolf。那 substitute 这个字刚强调一下不太好念，有时候讲 sub 就可以了。那你要想要抒发一下你的不开心的情绪，我们用的动词可以是 vent， 也可以是个名词。那发牢骚也可以用 rant 这个字 ，rant。注意哈，不是租哈，这是 rant。前面那个发牢骚是 rant， 注意就是我们讲说那个蝴蝶音哦，嘴巴要开大一点点 ，rant。Somebody is ranting about 什么事情啊，就在发牢骚一些事情。然后这个 video clip gone viral has gone viral， 这个 video clip 怎么了呢？你可以用形容词子句放在中间讲一大串， OK， 一大串。可能有的老师会把认为这是一个关系副词子句之类的，但我觉得不用想那么多，因为我都把它放成同样一个文法概念来讲。你用到的 which， 总之就是跟关系代名词有关系，所以我还是习惯性的就把它认为是一个形容词子句，都来修饰前面的名词用的。Accompanied by 就是被什么给伴随着，这应该就刚有看过没问题。那下面的 walk 就是觉醒，觉醒的那个觉。Incredible， 哇、wow, ，很棒。Incredulous，What the fuck？ 好，这就是今天影片的标题了。好了，我们今天这影片蛮短的，但希望你喜欢它，对你有帮助。我是 Paul， 我们明天见。